你觉得那 A 四咋样？2017年那就是最糟糕的，那嗓门大的跟超级龙一样。嗯呐。Hold on。好好的。啊，我也难受，我也用不下。我把无花果在手里，我就没有想过给。你好好的。我不能太骄傲，但我得把头举高高的。你喝完酒想跟我比划比划？我说你好好的。味道，你好好的。店长，差扣太多了，朋友。什么叫做走错？就是走了很久，发现这条路。你们觉得你们俩留的吗？我喜欢说话直截了当，不喜欢绕弯子，好像那些话弯的太宽了。说三哥，你唱北派是不是有点太 low 了？你好好的，我听你唱北派，我血压高高的。